嗨，大家好，今天又到周五了，这是我先生最高兴的一天。今天是他这个星期的最后一天，上完班就可以休3天了。Today is Friday. Is it my Friday? Okay. Are you happy? Yeah, and I have nothing to do for the next 3 days. Absolutely nothing. Yeah. Oh, wait, that's not true. 正愁没挂历，没有新挂历呢。邮箱又收到了这份挂历。这家公司每年都给我们寄挂历，所以我们都不用买了。他们发这些挂历的目的就是做很多的广告在上面，非常实用的挂历。看我们这个挂历，今天29号，就剩2天就结束了。再有2天，这一年又翻篇了。所以今天也是我先生2023年的最后一个工作日。时间过得真快啊，就这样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过完了2023年，转瞬就要进入到2024年的时空了。时间就像一条长河，越过了一代又一代的人，最终我们都变成了河底的泥沙，沉淀在被后人忘却的记忆中。有的人生来是享福的，有的人生来是受苦的。比如我和我先生，虽然我们相差只有2岁，但是我们出生的环境、经历的社会以及接受的教育完全是不相同的。所以我先生是躺在蜜罐里长大的，我呢却是在艰苦的环境中被锤炼大的。我能吃各种苦，能够让一个家变得温暖而又舒适。我们这样不同的两个人竟然也能够组成一个幸福的家庭，这也是为什么我先生总是说他从来没有感觉到这个房子有这么一种家的温暖。他现在也越来越喜欢待在家里了。很多人都觉得中美文化差异那么大，两个人不可能那么和谐那么美满，甚至有人认为我描述的这一切展示的这一切都是假象，是在自己安慰自己。其实不管我们跟谁生活在一起都会有矛盾，只是每个人处理的方法不同，所以结局也会不同。我认为我最大的优点就是想问题想得比较简单，我不会去想那些不好的结果，以后怎么样。我只注重把当前的日子过好，将来怎么样，到时候再说。不要让将来的种种可能性干扰了我们现在的生活。我们两个人之间由于文化的不同，许多的想法和对事物的理解也会产生很多的矛盾。但我是一个善于学习的人，我会接受那些优良的文化，也会抛弃一些陈规陋习，只会让我们之间的文化裂痕不会变得那么大，很容易达成一种共识。还有更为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和谁生活在一起也是一种缘分，这种缘分能不能结出好的果实也有一定的主观因素在起作用。比如我跟我先生在一起生活的这几年，我总是看着他的优点，把他当成了一个救苦救难的英雄，这样我就会忽略掉一些作为一个小女人的需求，不会有那么多的怨言和不满足，而且还会感觉到无比的自豪和幸福。所以说建立美满幸福的婚姻
除了一些外部条件之外，还需要在主观认识上做改变。当我们不再固执己见，不再考虑个人得失的时候，跨国婚姻一定会被我们经营得越来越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见。